对全世界来讲，现在这个时代是比较特殊的时代，因为我们每个地方的民族自己的传统文化呢，也受到一定的受到一定的这种打击。同时呢，我们也需要就对这个技术发展的科技技术的这种接引接纳，在这个时候，传统与现代文明之间发生着积极大的一些冲突和碰撞的时代。我们现在这个时代的很多年轻人呢，跟因特网降临于人间的这个时代，也就是网络这个降临于人间的时代是相同等的。那么在这个时候呢，就我们现在可能很多年轻人的在脑海当中所生下来的不一定有我们民族的传统和他的宗教信仰，很多人就可能现代的这种技术或者说是一些文化。很多年轻人可能会唱西方的一些流行歌，但是也不一定会唱你们几千年以来延续下来的一些很好的民族歌，还有一些包括你的各个家庭当中所传下来的这些文化，很多年轻人的这个受力呢，就是可能会失去了它。They can sing those songs, but they forget how to sing their folk songs. Those songs may have thousands of years of history, but they forget that. And they also neglect their custom and convention of their family, of their tribe. 所以现在这个时代呢，很有可能，不信仰任何的宗教，或者不信仰任何的这种文化，很有可能现在的这种人们呢，成为什么呢？就是成为只信仰一个所谓的科学，因为科学呢，不管是我们非洲人还是在亚洲人，将来可能人们自有信仰的一个宗教，所以现在很多人认为叫做是科学宗教。如果我们只相信宗教，只相信科学，不相信自己的人类文明的话，它是有利有弊的。因为科学呢，它只是一种知识，它没有道德。
如果这个科学技术掌握在一个好人的手里，对人类带来美好；如果这个科学掌握在坏人的手里，对整个全世界的人带来灾难和痛苦。This person may bring us benefit and bring us happiness. However, if science and technology fall into the hands of some bad people, then they may bring us damage and even disaster in this world.